大家好，我是肉丁，今天已经是我们的零基础主妇减肥之路的第三集。好，然后讲到录这个主题的话，其实我老公一直都跟我讲说，你现在这样子做的话，你的社会责任就很大，而且你这样子就是在给自己挖一个很大的坑跳。如果你一直在录这个主题，然后你一直都没有瘦的话，你情何以堪？所以我想说，对啊，情何以堪，所以刚好就把录影片当成是鞭策我自己去减肥的一个非常好的方法。因为你总不见得一集一集录下去然后一直都没有瘦，然后或者一直都没瘦就算了，你还胖了，那就更说不过去了。真的拜托，如果真的有幸可以瘦到，我的目标其实是55公斤，因为我身高165左右嘛，所以我如果能够瘦到55的话，我觉得已经感谢天感谢地。我觉得我就是那种死肥宅的那种典型的妈妈，然后但讲实话我也没有闲着好不好，我有在赚钱的，拜托。我每次都跟我老公讲我就是摇钱树好不好，跟妈妈真的都很不容易。我们除了要带小孩，然后全职当妈妈之外，然后但同时其实我们也都有在工作，也有在赚钱，然后但是要顾家里所有的事情。所以好，这个又偏离主题，这个其实应该放在上一集第二集里面。但是不论怎样，我想要带出的一个主题就是永远不要先放弃我们自己，真的不要放弃我们自己，我们自己不放弃我们自己，别人才不会放弃我们。就讲实话，在最开始我让我老公教我健身的时候，他最开始给我的反馈是，你自己先做一段时间，等到你有大概一个月之后还有在坚持的话，你再来找我。就他非常大牌在健身方面，我想要是有线条的有肌肉的瘦，也那种就不叫瘦，就是 fit， 真的就是有线条。因为我觉得线条才是力量，才是好的，才是美的。因为你要带小孩，其实你要拎很多重物，然后有的时候你就是手里可能右手拿一堆东西，或者甚至推着婴儿车，然后或者买了一大堆菜，然后小孩突然在路上在那边闹别扭躺在地上，然后或者是要你抱抱，你就真的只能一只手把它这样捞起来，这样一只手这样撑住顶着，然后这只手拿一堆东西或者是推着婴儿车。我相信很多妈妈都跟我一样有这个经历在。所以其实对我们来说，我们要的不是瘦弱无力很孱弱这样，我们要的是力量好吗？我们要的是 power。就是有力量之后你才有力气带小孩啊等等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先看我们的小剧场吧。你老婆你做个乜嘢啊？做个咩啊？冇啊。你究竟同边个 send 紧信息啊？学生啫嘛，我复紧佢哋 message， 你睇。学生？咁你琴晚去咗边度啊？琴晚啊，我咪今日瞓紧觉咯。我琴日拧转身嘅时候，你并唔喺我隔篱啊。是啊，我是的确要出来喝了杯水。你还要骗我几时啊？我几时我骗你啫？你现在是不是背着我偷食啊？我哪有啊？你是不是背着我同性坑过偷食啊？我没有啊，你有没有证据啊？我现在就叫他出来。你叫啊。你让我出来。潘师傅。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腿因为要摆得很低，而且还要坚持30秒，期间其实我的腿需要换3种不同方向，真的整个下腹部都在颤抖，超级爆酸，而且腿越低就会觉得越酸。哎，谁让这么多年积蓄都存在肚子上了呢？现在要来还债。这个动作一个是很开筋，另一个是做的时候会觉得侧面的腰很酸，反正整个就是感觉肌肉吃了柠檬。这个比喻是不是很生动？平板支撑只是让我更体会了我女儿现在真的被养得很好。整个第一天的动作基本就是集中在核心肌群上。那里个这个是波比跳是我以前最弱的动作，我大概以前做3个就会觉得头晕眼花，可是呢因为我有持续一直在运动啊，所以现在一口气做30几个都可以，暂时不晕过去。全身性的动作你瞬间会觉得很热，前一天才做完腹部，其实做这个的时候每跳一下我整个腰都觉得超痛。
家做緊呢個 squat drum。加油啊！加油！做30秒，跳高啲。跳到生无可恋，老子大腿要炸了的感觉。这个动作主要还是在大腿以及屁股，当然其实也是越低越好的，但是此时此刻我的大腿，我真的无法再去强他所难，大腿在求救，放过我吧，我明天还想走楼梯的，不要这样赶尽杀绝好吗？哇，现在打哪去了？现在哪里？然后是开合跳，纯粹是因为真的太累了，所以用开合跳让自己稍微缓缓，但它毕竟也是一个全身性的动作吧，这样我良心比较过意的去一点，嘻嘻。然后是深蹲碰脚，主要也是针对大腿和侧腹肌的，反正为了加强效果一直不断跳就对了，应该很明显看得出来我已经蹲不下去了，是的，大腿已经惨了。耶、终于不再是腿了，接下去练什么我都已经不在乎了，反正只要不是腿就行。我只想说，我原本以为这么多年了我老公一直是爱我的，现在我才知道这些年来他应该对我存有很深的怨念，所以他现在只想弄死我。还有很多画面没拍到，中间只要有做的他不满意的他都会叫我重做，这些还都已经是他姑且觉得勉强过关的，我还能不能挺到第四集呢？太阳下山了，先回家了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有缘再见。Yeah!